邻居有位张大嫂，她养的这小狗叫毛毛，别看它的个儿不大，那真是小巧机灵，智商高。张大嫂把它当成了掌中宝了。说这天清晨天刚亮，张大嫂带着这个毛毛去遛草，她顺着路边从前走，小毛毛欢蹦乱跳的后跟着。大嫂正在往前走，打迎面过来个老头不地道，他叉着腿毛着腰冲着树坑解开裤子就撒尿，根本不管那一套。大嫂见了一扭脸儿，看的是当没看着，脚步紧赶往前走，心里想，这个老头真是缺家教，这不是厕所是马路，你不该想再拿尿就拿尿，不文明不环保，对市容影响更不好，要是阴天遇反潮，那树坑不定得多骚呢。张大嫂紧走正唠叨，忽听见身后的毛毛汪汪叫，他猛地回过头来看，见那个老头系着裤子追毛毛，一边追着一边喊，我看你这个畜生往哪儿跑。大嫂一见事儿不妙，赶过来猫腰抱起了小毛毛，又是葫芦又是拍，我的儿我的宝儿，娘们你吓得没吓着啊，你这个老头不着调，招猫逗狗有撒尿，他没招你没惹你，你使劲撵他为哪招。老头气得说了话，他指着小狗直蹦高，你这个家伙太磕头，有蔫有坏还有头，是刚才我在那里正撒尿，他冲着我呜的就要咬，我扭脸冲他直瞪眼，想把这个家伙给赶跑，他倒好也不跑也不叫，他围着树坑来回的绕，还瞪着拉眼看撒尿，我不尿他不叫，我一尿他就咬，本来我憋得不得了，他一打脚一泡尿，尿了半天没多少呢，全回去了。好听了喂，这个事儿一看树坑扑哧笑了，大爷您先消消气儿，我说话您可别计较，常言说猫有猫道狗有狗道，只因为您这个地形没选好，才把毛毛给这个挠的，要知道俺们娘俩曾溜枣那个树坑他承包了。啊！老头倒说：“我哪知道？我走着走着来不及了，先找个地方就拉倒吧。没想到让他给承包了。大爷，如今都在讲文明，您随地方便多不好。前面不远是厕所，您坚持坚持，不就到了？”老头说：“算了吧。”你这个说法太轻巧，再坚持我这个嘴巴就崩泡了，这是哪的事儿啊，这是哪的事儿啊，是吧？